你以为银河系是安全的？错了，此刻你脚下的地球正以每秒110公里的速度冲向一场宇宙级车祸，对方就是仙女座星系，一个比银河系大2倍的怪物，携带1万亿颗恒星正面朝我们狂飙而来。更恐怖的，这不是预测，这是 NASA 哈勃望远镜亲眼拍到的仙女座，每一秒都在靠近我们110公里，意味着你读完这句话的功夫，它又逼近了300公里，而且刹不了车，没人能阻止。两个星系一旦撞上会发生什么？你猜？是大爆炸？又错了，真相比爆炸恐怖10000倍。两个星系会像2团鬼魅一样互相穿透，然后纠缠撕扯吞噬，最终融合成一个全新的畸形星系。科学家已经给它取好了名字，叫银河仙女座。但最诡异的部分来了，两个星系上万亿颗恒星猛烈对撞，结果星球之间直接碰撞的概率几乎为0。这就好比2群100亿只蚊子对飞，居然没有一只撞上。为什么？因为宇宙空旷到你无法想象。但别高兴太早，虽然星球不会撞，但引力会把一切搅成地狱。太阳可能被甩出银河系，地球要么被烤焦，要么被甩进永恒的黑暗。而这一切已经在40亿年后的倒计时上了。好，现在让我们先搞清楚一个问题，这个正在冲向我们的宇宙巨兽到底是什么来头？仙女座星系编号 M31，距离地球大约254万光年。你可能觉得这个距离远得离谱，跟我们八竿子打不着，但你知道吗？它是距离银河系最近的大型星系。更神奇的是，你根本不需要望远镜就能看到它，只需要找一片没有光污染的地方，抬头往仙女座方向看，那个模糊的小光斑就是它。你用肉眼看到的是1万亿颗恒星叠加在一起的光，那是你这辈子裸眼能看到的最远的天体，也是正在赶来赴约的不速之客。但仙女座星系可不是什么温柔的邻居，它的直径超过22万光年，是银河系的2倍还多。它的核心深处盘踞着一个质量相当于1亿个太阳的超大质量黑洞。你没听错，1亿个太阳全部压缩在一个连光都逃不出去的点里。这个黑洞就像一只永远不会闭上的眼睛，安静地吞噬着靠近它的一切物质。而且仙女座星系是有前科的，科学家通过观测发现，在它的外围区域存在巨大的星流结构。那些是什么？是其他小型星系被它活活撕碎后留下的残骸，就像猛兽吃完猎物后散落一地的骨头。这些小星系曾经也有自己的恒星、自己的行星，甚至可能有自己的文明，但它们离仙女座太近了，引力把它们一层一层剥离，最后连渣都不剩，全部并入了仙女座的身体。现在这头吃饱了的巨兽把目光投向了我们。你可能会问，不对啊，宇宙不是一直在膨胀吗？所有星系不都在互相远离吗？按道理仙女座应该越来越远才对啊。问得好，但这里有一个关键的知识点，宇宙膨胀的力量在超大尺度上才是主导。比如那些距离我们几十亿光年的遥远星系确实在飞速远离，但在我们这个小圈子里，天文学家管它叫本星系群，引力才是真正说了算的老大。银河系和仙女座星系之间的引力太强了，强到暗能量的膨胀效应根本拉不开它们，它们就像2块被绳子拴在一起的巨石，从宇宙诞生之初就在互相靠近，这根绳子就是引力，谁也剪不断。现在我们来聊聊最让人头皮发麻的部分，这场碰撞具体会怎么发生？如果我们能把时间快进，站在宇宙之外，像看电影一样观察，你会看到这样一幅画面：大约20亿年后，仙女座星系在夜空中不再是那个模糊的小光斑了，它会肉眼可见的变大。一代一代人抬头看天，会发现那团光越来越亮，越来越宽，像一只正在睁开的眼睛。到了大约37亿年后，仙女座星系将填满天空的很大一部分。你站在地球上往天上看，能清清楚楚看到它巨大的悬臂结构，像章鱼的触手一样横跨夜空。那些悬臂里燃烧着数千亿颗恒星，把夜晚照得不再黑暗。那时候的人类如果还存在的话，不需要任何天文知识也能明白有什么不可阻挡的东西正在靠近。那种压迫感是刻在基因里都会恐惧的。然后最终时刻到来，两个星系开始正式穿越彼此。前面说了，恒星之间不会直接相撞，但你千万不要因此觉得这是一场温柔的交融。恒星不撞不代表其他东西不撞，两个星系里携带的大量气体和星际尘埃会发生极其剧烈的碰撞和压缩。当这些气体被猛烈挤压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会大规模的坍缩成新的恒星。天文学家把这种现象叫做星
惊爆。想象一下那个场景，在碰撞最激烈的阶段，整个天空到处都在诞生新的恒星，光芒亮得让黑夜消失，但新生总是伴随着死亡。大量的大质量恒星被迅速催生出来，而大质量恒星的寿命极短，它们会以超新星爆发的方式走向终点。爆发时释放的能量，一颗就能短暂的照亮整个星系。而在星爆期间，可能每年就有上百颗超新星同时爆发。这意味着什么？超新星爆发会释放大量的高能辐射，包括致命的伽马射线。如果地球在爆发点方圆几十光年之内，大气层中的臭氧层会被瞬间摧毁，地球表面的所有生物将直接暴露在宇宙射线之下。那不是慢慢死去，那是基因层面的清洗。但说实话，超新星可能还不是最大的威胁，真正的杀招是引力。当两个星系互相穿越纠缠的时候，它们各自的引力场会发生极其混乱的扰动。太阳系目前安安稳稳地待在银河系猎户臂的一个不起眼的角落里，绕着银星公转。但碰撞一旦开始，这种稳定的轨道就不存在了。说到这里，你可能已经觉得人类完了，地球完了，一切都没有希望了。但等等，2024年这个故事出现了一个谁都没想到的转折。欧洲航天局的盖亚卫星从2013年发射以来，一直在精确测量银河系及周围星系中恒星的位置和运动速度。它的精度有多高？打个比方，相当于你站在北京能看清上海一只蚂蚁腿上的毛，就是这么变态的精度。科学家利用盖亚卫星最新发布的第3期数据，再加上韦伯太空望远镜提供的补充观测，重新计算了仙女座星系的运动轨迹，结果发现了一个之前被严重低估的因素：仙女座星系飞向我们的路径不是笔直的，它有横向速度，也就是说它不是正面冲撞，而是带着一个角度斜着飞过来的。这个发现的意义是什么？打个比方，一辆卡车以200码的速度冲过来，如果它是正面撞来，你必死无疑，但如果它方向偏了哪怕几度，它可能只是贴着你的脸皮飞过去。危险吗？当然危险，但你有可能活下来。不仅如此，科学家还发现之前的所有模拟都忽略了一个重要的搅局者——三角座星系。这是本星系群里第3大的星系，虽然个头比银河系和仙女座都小，但它的引力影响不可忽视。还有大麦哲伦星云，这个银河系的卫星星系，最近的研究表明，它的质量比之前估计的要大得多。它对银河系运动状态的影响也被重新评估了。把这些变量全部加进去之后，科学家用超级计算机进行了大规模蒙特卡罗模拟。简单来说，就是让计算机模拟了成千上万种可能的未来轨迹，然后统计结果。最终结论让整个天文学界都重新审视了这个问题：银河系和仙女座星系在未来100亿年内真正完全合并的概率大约只有50%左右，不再是板上钉钉的100%。换句话说，有将近一半的可能性，仙女座星系只是跟银河系来一次惊险的擦肩而过。它会在引力的作用下拉扯我们，剥离掉银河系外围的一些恒星和气体，把我们的星系搞得变形走样，但不会彻底吞噬。但先别急着开香槟，50%的存活率，换个角度想，也是50%的毁灭率。这仍然是一场赌命的豪赌，只不过庄家给了我们一半的筹码而已。而且还有一个更扎心的现实，即便银河系侥幸逃过这一劫，40亿年后的地球可能已经不需要星系碰撞来终结了，因为那个时候太阳正在步入红巨星阶段，它会膨胀到现在体积的几百倍，把水星和金星直接吞进去，地球表面的温度会飙升到几百度，海洋早就蒸发殆尽，我们赖以生存的这颗蓝色星球，届时已经变成了一个干枯的炼狱。所以星系撞不撞，对40亿年后的地球来说，可能已经不重要了。地球自己的保质期比这场宇宙碰撞来得更早。那有人就要问了，既然40亿年后地球都不行了，我们现在操心这个有什么意义？反正我们也看不到。40亿年听起来是天文数字，但你知道地球上的生命已经存在了多久吗？38亿年。也就是说，从第一个单细胞生物出现到现在，时间跨度和星系碰撞的倒计时几乎一样长。生命用了38亿年，从一团黏糊糊的有机分子进化到了能建造望远镜、发射卫星、计算星系碰撞轨道的智慧文明。那么再给40亿年，我们又能做到什么？也许到那时候，人类的后代早已不在地球上了，也许他们已经殖民了整个银河系，甚至跨越了星系之间的鸿沟。当仙女座星系终于抵达的时候，他们不是惊恐地仰望天空，而是驾驶着星际飞船在安全距离外观赏这场持续数十亿年的宇宙烟火。所以下次当你在深秋的夜晚抬头仰望，如果你看到仙女座方向那个模糊的光斑，请不要害怕，它确实在以每秒110公里的速度靠近，从未停歇。但那不是一个死亡通知，那是宇宙写给所有智慧生命的一封邀请函。信上只写了一句话：在我到达之前，你们准备好了吗？